把我们的国家呀、搞得更美好，山川搞得更美好。希望你们再接再厉，再立新功，把这个巴布沙呀、以及你们现在管护的地区的治理搞得更好。我们要维持地球生态整体平衡，让子孙后代既能享有丰富的物质财富，又能遥望星空，看见青山，闻到花香。